大家好，我是大家房屋土城房屋阿德，今天要为你们介绍这间非常超值的电梯两房。这间电梯两房位在台北市锦州街。大家好，我是大家房屋土城房屋阿德，今天要为你们介绍这间装潢非常漂亮的电梯两房。我们这个电梯两房位在台北市松山区锦州街，这个物件社区名称叫做春晖新世界，物件总楼高有13层楼，地下有2层楼，我们目前销售的楼层在7楼，全幢将近有18坪，室内的使用空间大约有14坪多。目前我们现场的格局是2房1厅1卫，使用的空间非常的宽敞，目前报价是1100万，换算成一坪单价也只有61万出头。如果你们大家正在找这种有装潢的物件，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这个物件地理位置非常的棒，锦州街旁边就是林森北路，再过去就是中山北路，周边的环境非常的完整，而且也非常的成熟。不管是你们要买任何的商品，走路的范围内都可以让你们轻松的采买。这里的夜生活也非常的棒。如果你们大家对这个环境特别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我们这个物件刚好是在捷运周边，位在于我们中山国小站，走路的距离大约只有300公尺，慢慢走就可以让你们轻松的到达捷运站。附近的学区也非常的多，有中山国小、新兴国中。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这个物件不管是你们要买来自住或者是要买来收租都非常的划算，两个房间使用空间都非常的大，而且也非常的宽敞，室内所有的系统柜该有的我们现场都有，做得非常的漂亮，动线也非常的流畅。如果你们大家不排斥这种中古屋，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这个物件屋龄只有37年多，算是一个非常青壮年的物件。周边的环境确实是非常的棒，生活采买也非常的便利。如果你们大家不排斥这种小型的物件，欢迎你们大家一定要赶快来现场参观做比较。目前报价是1100万，换算成一坪单价也只有61万出头，总价真的是非常的划算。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目前现场2个房间都非常的方正，使用空间也非常的漂亮，2个房间都有做系统柜，可以让你们放上你们心爱的衣物跟任何的贵重物品。我们这个物件确实是非常的棒，如果你们大家不排斥中古屋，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如果你们大家本身也有房屋想要销售或者是出租，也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我的服务范围有台北市、
新北市跟桃园市。我的电话号码是0958-702-518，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也希望我有这个机会能够为你们大家做服务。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室内的屋况，由于我们这个是全新整理过的物件，室内所有的管线都有做更新，包含我们的气密窗也都是做全新的。如果你们大家对这种小平数的物件非常的有兴趣，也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这个物件周边的环境非常的好，而且刚好是我们最热闹的地区。如果你们大家不排斥，希望你们大家一定要赶快来现场实地的参观。我们这栋大楼春晖新世界，每一间的户数室内的使用坪数都非常的小巧，室内的使用空间大约都十几坪而已。如果你们大家对这种小坪数的物件不排斥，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再来为你们介绍我们第二个房间，两个房间都非常的方正，两个房间都有对外窗，使用空间非常的宽敞，室内的格局确实也做得非常的漂亮，动线做得非常的好。你们目前看到的是我们室内的屋况，由于我们这个是全新装潢过的物件，基本上没有任何所谓的渗漏水的问题。室内的系统柜做得非常的棒，可以让你们轻松放上许多私人的衣物。我们这个物件有包含全新的家电，除了电视机以外，基本上我们室内所有的都已经安装完毕，可以让你们马上入住使用。不管是你们要自住或者是要买来收租，都非常的适合。这个地区如果是拿来出租，投资的报酬率非常的好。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最近买房子的人非常的多，买卖的速度也非常的快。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预约看屋。目前是空屋，带看都非常的方便。如果你们大家有任何疑问，欢迎你们大家打电话跟我联络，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目前是空屋，带看都非常的方便。再一次为你们报告一下我们现场的资料，这个物件位在台北市中山区锦州街，社区名称叫做春晖新世界，屋龄有37年多，物件总楼高有13层楼，我们目前销售的楼层在7楼，全幢将近有18坪，室内的使用空间大约有14坪左右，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敞，而且非常的小巧。目前你们看到的这个是我们的厨房，系统柜做得非常的漂亮，是喜特利的系列。我们这边还有做洗脱烘的洗衣机，非常的实用。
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的客厅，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大家好，我是大家房屋土城房屋阿德，今天为你们介绍这间装潢非常漂亮的电梯两房。这个物件位在台北市中山区锦州街，我们这个社区大楼的名称叫做春晖新世界，屋龄有37年多，物件总楼高有13层楼，地下有2层楼，目前我们销售的楼层在7楼，全幢将近有18平，室内的使用空间大约有14平多，目前报价是1100万，换算成一平单价也只有61万出头，而且是有含装潢的物件。如果你们大家正在找这种物件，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这个物件地理位置非常的棒，距离我们中山国小站只有不到300公尺，周边的生活环境非常的棒，隔一条马路就是我们林森北路还有中山北路，周边的生活环境确实是非常的棒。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目前是空屋，带看都非常的方便。如果你们本身也有房屋想要销售或者是要出租，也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我的服务范围有
台北市、新北市跟桃园市。我的电话号码是0958-702-518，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也希望我有这个机会为你们大家做服务。今天我就为你们介绍到这里，希望你们大家会喜欢，也希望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在这里也希望你们大家能够帮我把这部影片分享给你们周边有需要买房子的亲朋好友，我会非常的感谢你们，谢谢你们大家。